呆萌可爱的全机械可以搁家养吗？天哥告诉你，可以。每当看到电影中的这个片段，昆桑总能想起一种海洋生物，那就是全机械。与其叫全机械，不如叫啦啦队蟹。他手上戴的两坨东西，好像啦啦队手中拿的两个花球。摸一下它们，好家伙，还不让摸呢！昆桑一次就买了2只，把它们倒入透明盒子里观察一下。他的脸看起来像是在微笑。原产于印度洋、太平洋、东非沿岸等热带海域，两边的钳子里拿着像啦啦队手花一样的东西。原来这玩意儿是海葵，身上有黑色的花纹，就叫它小黑吧。几乎所有的小黑都拿着海葵。为什么他们会拿着海葵呢？大部分海洋动物都会避开海葵，它们五颜六色，非常好看，但是有毒液。这些小黑手拿海葵来打击敌人，并将他们赶走。他们锤飞敌人的动作看起来很像打拳击的拳击手，所以他们被叫做拳击蟹，也被叫做啦啦队蟹。在感觉到威胁后，他们会在头顶上晃动海葵来保护自己，用海葵攻击对方，让自己看起来也像个海葵。那么他们吃啥呢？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他们手里拿着海葵，怎么吃东西呢？昆桑扔了几片薄片饲料，饲料掉在小黑的身边，他们像扫帚一样使用海葵，这样就可以吃到食物了。腿多的优势也发挥了出来，其他的腿也会像手一样抓住食物送到嘴边。昆桑给他们准备了一个新家，这里面还住着2只小尼莫，把他们放进去。与其说这样摇晃手吧是一种警告行为，不如说他们是种模仿海葵的拟态行为，就像在水流中自然飘动一样。不过你这也就是偏低等生物，在人类眼里都是小儿科。这只走到了管虫的附近，这只则是找到了一个可以躲避的地方。全机蟹身子很小，天亮的时候通常会躲起来，一旦把它们放到鱼缸里，就很难再看到了。3天后，昆桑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，2只小黑抱在了一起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他们2个在这谈恋爱呢，而且这么明目张胆的。不过很快就结束了，比昆桑还快。1周后，他们2个都出现在了岩石上，给他们喂点食物。后面那只马上逃跑了，而这只吃得很好。昆桑很好奇的是，小黑们成长会脱皮，脱皮的时候海葵会掉吗？这里就发现了小黑的壳，昆桑把它们拿出来看了一下，壳上并没有海葵，他们会像珍惜生命一样带着珍贵的海葵。全机蟹不得不将蟹钳上的海葵放下，并且非常快速地完成蜕壳。从新壳里扭出来后，马上用2只蟹钳抓住海葵进行防御。如果他们丢了其中一个海葵，会发生什么事呢？昆桑想观察一下，把它们单独放在小盒子里。小黑紧紧地拿着海葵，好像长在他手上一样。不管去哪里，他们都在一起。昆桑用镊子试着把海葵取下来，第1次尝试失败了。当昆桑试着把海葵夹下来的时候，小黑开始顽强的反抗，就算是反抗都面带微笑。海葵太小了，想取下来还真不容易。最后昆桑用手好不容易给他取下来一个，即使手里没有了海葵，钳子还是紧紧的夹着，不想放开。当昆桑把海葵取下来的时候，发现了他的这个小钳子这么小巧迷你，看着这小钳子瞬间就明白了他需要海葵保护自己的原因。不过他好像变得坐立不安，没有了安全感。昆桑想观察接下来的情况，不过小黑这2天内都没什么变化。直到第3天，昆桑又来观察小黑，发现他手上的海葵好像复制了一样，完全变成了2份的。不过跟之前比，海葵小了一些。小黑们在吃东西的时候会用海葵掩护自己，而吃不完的残羹剩饭从嘴边飘出，就会被海葵吃掉。这样小黑和海葵达到了互利互惠的共生关系。好了，本期全机械的故事分享到这，我是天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2年06个月前，昆桑收到一个包裹，打开包裹，
包装全是英文字，昆桑也看不懂这鸟语。不过右上角这个阿拉伯数字，昆桑是看明白了，这8加的意思就是第8代普拉斯版本，应该比第7代牛。看图片，昆桑明白了，这是自己买的3眼恐龙虾的孵化套装。3眼恐龙虾是一种活化石生物，从2亿年前到现在就没怎么变化过。这么牛的生物，怎么能用这么简陋的塑料盒子包装呢？包装里有一个小盒子，盒子里面这些圆圆的小颗粒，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3眼恐龙虾的卵。在大自然里，稻田里就能发现它们的影子。每当雨季来临的时候，它们的卵就会迅速孵化，它们可以休眠几十年来等待雨季。不过现在成了人类幼崽的玩具。盒子里还有一包沙子，把沙子洗干净，放在这个小式氧盒里，倒上纯天然的小雨水，搅拌一下。这个小瓶子里有墨绿色的粉末，也给它加进去一些。昆桑觉得这里面可能是一些螺旋藻粉末，给它多加点。与此同时，昆桑还找来一个大一些的鱼缸，准备在孵化出3眼恐龙虾后，给它们转移到这个大缸里。先给缸里添加一些沙子，因为3眼恐龙虾喜欢在沙子里挖呀挖呀挖，然后把卵埋里面。接着昆桑找来一块烂木头，上面沾上一些小水溶，把它放缸里看看，那感觉挠一下就上来了。在木头旁边添加一块石头，防止木头逃跑。缸里绿色还是有点少了，昆桑又放了一盆绿色水草，后面也放上一块石头。放它的原因很简单，因为昆桑手上多一块石头，前面的沙子里也插上一株水草。左看右看，昆桑总觉得这缸里还缺少点艺术气息，也就是缸里少点灵魂。是啥呢？那就是一个塑料袋。搞错了，这袋子其实是为了延缓水流的。这好像也没怎么延缓。这个造景缸开缸完全看老天爷的心情，因为说明书上说养这玩意儿需要雨水或者蒸馏水。昆桑等着天下雨，足足等了2个半月。加完雨水，再放上碘伏瓶。接下来开始把3眼恐龙虾的卵放到式氧盒里。2天后，已经有小东西在水面晃动了。昆桑使用可以拍飞碟的相机，拍下了它们跳动的画面。4天后，可以看到小家伙们已经开始游来游去了，越来越多的卵孵化了出来。在20天内，这些小家伙的身子会长大200倍。现在，它们只有一粒沙子那么大。5天后，悲剧发生了，这个式氧盒全军覆没。作为一个生物学家，昆桑也没受过这么大的打击。昆桑重新整了一个玻璃容器，重新开始养。这次昆桑使用的是矿泉水，缸里的一些微生物是必不可少的，这些可以给小时候的3眼恐龙虾提供稳定的食物来源。2天后，缸里出现了第一个小恐龙虾，小小的就叫它小黑吧。小黑跑到干枯的树叶上，这次小黑肯定可以活很久吧。3天后，小黑BBQ了。在稻田里的脏水中存活了2亿年的生物，昆桑连3天都养不活。这时候昆桑就得想想到底是哪里的问题，是不是得看书学习一下。母猪的产后护拿错书了。第3次，昆桑决定使用人工和天然的组合，使用矿泉水和雨水混合在一起，然后每天加上一些其他生态瓶里的泥巴。这次好像真起作用了。在添加恐龙虾卵后的第5天，就可以看出这次的恐龙虾比之前大多了，总算撑过了最难的时期。不过数量也减少到了2只，它们可爱死了，会被大一些的3眼恐龙虾吃掉。再来看看这个大缸，藻类开始在缸里滋生，这代表小黑们有了很多食物。在大缸里求一些水，加入式氧盆里。9天后，2只小黑长大了很多。昆桑把其中一只小的先捞出来，担心它会被大一些的那只吃掉，把它先放到大缸里。小黑很快抓到了食物，吃了起来。不过这只小黑也BBQ了。11天后，昆桑把仅剩的这只小黑捞出来观察一下，它看起来很奇怪。14天后，昆桑拍到了小黑吃东西的画面，它会用身体下面非常多的腿抓住食物，然后运输到嘴上，可以自己找东西吃，也就可以把它放到大缸里了。这次昆桑没有直接扔进去，而是给小黑过温过水。几个小时后，把小黑放到大缸里。当昆桑再次回来观察鱼缸的时候，发现缸里特别浑浊，原来小黑不停地在挖呀挖呀挖，它在木头上也在啃啊啃。17天后，小黑蜕皮了，
19天后，昆桑发现小黑的肚子下面有了满满的一些卵。22天后，小黑肚子上的卵更多了。看着他可爱的小脸，昆桑想让他在这个小鱼缸里度过剩下的时光。好了，本期三眼恐龙虾的故事分享到这，我是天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